淘金季已经进入了最后的冲刺阶段，但天堂山和印度河2块矿场才刚刚步入正轨，6000盎司的赛季目标显然不可能完成了。甜菜只能不甘地将目标调整到2500盎司，但即便如此，以现在1257盎司的黄金收获也才达到一半。不过幸运的是，洗矿工厂烧火棍和大钻风都能稳定产出黄金，倒是让甜菜小队的所有人安心不少。甜菜的2块矿场分别由一儿一女负责，大孝子麦克负责天堂山的筛洗工作，大女儿莫妮卡负责印度河的筛洗工作。2人都将自己的一亩3分地管理得井井有条，这也让闲来无事的甜菜心中不免多了些其他想法。9年前，家族花费了近100万美元才复活的挖泥船，虽然实际年龄比甜菜还要大上几十岁，但因为燃料消耗和人员需求成本低，却也成为了甜菜一直无法割舍的宝贝。如今烧火棍和大钻风纷纷加入了淘金行列，他也想让这个老伙计重现往日旋风。然而40年代的产物现在根本没有多少人会操作，直到另一人的出现，才终于让甜菜看到了希望。老拐是北美为数不多的挖泥船操作大师，他的加入让这套搁置了5年的设备有了重启的可能性。但在维修的过程中，不知道搭错哪条线的电闸箱突然火花四溅，眼看唯一重启挖泥船的机会又被掐灭，心慌慌的甜菜急忙找来一位小有名气的电工，3下5除2的功夫就修好了一场杂乱的电路，整整停摆5年的挖泥船终于重新运转起来。但这也仅仅是甜菜计划中的第一步，想要确保挖泥船挖到富含黄金的土料，他们还需要调整挖泥船的方向以及前进的路线。面对这样的一个大块头，甜菜直接出动了4套大型设备，他们将在4个不同的方向转动拉扯，直到挖泥船调整到合适的位置。完成了计划中的第2步后，准备好的挖泥船终于在5年后第一次启动，安装着72只巨大料斗的链条，随着转动将含金土料送进挖泥船内，然后经过内置滚筒筛洗后留下黄金并排出尾矿。整个过程完全省略了土料的转运以及填位工作，自然而然就降低了燃料方面的消耗。而且这么大一个设备，只需要2个队员就能轻松操作，在员工的工资方面也能节约不少。总而言之，无论在哪个方面，挖泥船都有着其他淘金设备不具备的优势。当然，缺点同样十分明显，缓慢的筛洗速度是谁都无法改变的硬伤。伴随着挖泥船的顺利启动，加上天堂山的烧火棍以及印度和另一台洗矿工厂大钻风，甜菜手中已经有3套洗矿工厂在同时运行了。相比于上周486盎司的黄金收获，那么本周的收获又能达到一个怎样的高度？时间很快来到最后的称重环节，略显激动的众人再次齐聚黄金小屋。重启2天时间的挖泥船一共找到22.56盎司黄金，看似成绩不佳，实际远远超过了甜菜心中的预期。印度和另一台洗矿工厂大钻风实现了7乘24小时的完美运行，本周的黄金收获为184.36盎司，算是中规中矩。同样在天堂山实现完美运行1周的洗矿工厂烧火棍，这次的黄金收获却让人大跌眼镜。80, 100, 120, 130, 150, 180, 190, 205.22。只找到了205.2盎司的黄金，相比于上周的400多盎司，硬生生的砍去了一半。看来天堂山的黄金分布真的太不均匀了。最后3套淘金设备合计收获黄金412盎司，约12.8公斤，使得甜菜本年度的黄金总收获来到了1669盎司，约52公斤，总价值超过了300万美元。依照当前的进度，想要在剩下的3周内完成2500盎司的总目标，应该是一件十分轻松的事。